我又来要表情包了，把你们手机里第五个表情包发来让我用用。来，今天盲选各种奇葩饮料，挑战成功每个都有奖励哦。再来看看都有啥奇葩饮料。这是吊带饮料，这是啥？这么厚？那成功才能拿。小问题，小问题。口味挺重啊，这哪一头是喝的？懂了。哎呦，这哪喝？这啥味儿啊？喝法都不对。那是这样喝。也没多好喝呀，我这样喝不香吗？给你，那我就装上了。来，下一个。这又是啥呀？姐妹们呢？又是一打，先揣起来。等到成功再揣。看看这又是啥奇葩饮料？口腔喷雾，这味儿跟吃了俩柠檬似的。为了这一打，我干了，你随意。贼难喝，这我就勉强收下了。白花蛇草水哦，还不错的样子。姐妹们，又是一打，挑战喝了再拿。小事小事。啊，这哪是水呀、啊？行了吧，行了吧，这一打赶紧揣兜里。这个不能拿，不算成功。这太难喝了，拿给惠子尝尝。走，来继续。这不会又是一打？行吧，那我就来好好品尝一下这个。这个味道闻着就很怪，一股风油精味儿。Oh my gosh！ 这味道真是够奇葩，咋我喝了一大口风油精？再喝一口，这一袋就是你的了。为了这一打，喝。